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酷泰科140瓦氮化镓四口充电器的评测，喜欢的铁铁们一键三连，点赞投币走起。这是一个一拖再拖的评测视频，大家都知道这个充电器第一批出来有各种 bug， 酷泰科官方也是紧急的停售，我手上这个就是修复好 bug 的新批次，然后官方给大家也承诺这款充电器的首批用户可以随时的退换，并且还会补偿首批用户一根 1.5 米的6安数据线，售后质保也会给你们延长到24个月，这样的售后补偿措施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咱们话不多说，咱们这一期就是评测它，我们先开箱。首先这一个充电器的话，它是一个套装，内部含有一个 C2C 的数据线，这个充电器第一感觉就是非常的沉啊。包装盒的话风格还是酷泰科的风格，这边是酷泰科氮化镓充电器的英文标识 140瓦 3CEA 酷泰科的品牌 logo， 然后这一个是充电器的实拍图片，这边是第三代氮化镓的标志，底部为条码标识，顶部有酷泰科15号充电器的标识，然后这是它的商品的特点，这下面是商品的规格，这是装充电器的一个卡纸，这一根就是1米5长的 C2C 的数据线，打开纸盒，充电器有一个环保 CPE 的袋子装着的，这是充电头本体，一本使用说明书，说明书里面有有害毒物清单，充电器连包装一起，重量418克，充电头和数据线一起的重量是379.5克，单数据线重量45.5克，单充电头的重量334克，比我们前面测试的那个联想140瓦更重啊，这个达到了接近7两的重量。整个充电器的高度为79毫米，厚度32毫米，宽度为65毫米。我们来看看这个充电器的本体，这个是底壳为灰色的，这上面有一个面壳为黑色的，上面有浮雕纹理，黑色和灰色之间有蓝色的塑料进行点缀过渡，这样的话拿在手上看起来就是满满的一种科技感。然后插头的话为折叠式插脚，这两边有两个支撑条，支撑条的好处就是把充电器插到插板上的时候，它可以更好的支撑整个充电器的重量。这上面有140瓦氮化镓15号充电器的标识，然后酷泰科的品牌标识，顶部也做了浮雕纹理的设计，底部的话也是一样的， C1 口 C2 口为蓝色的舌片， C3 口和 USB A 口为黑色的舌片，这里有循环10年的标志，有室内使用的标志，有双路绝缘的标志， 3C 认证的标识， 3C 认证信息我们查出来放在屏幕上，有需要的可以截图看一下，支持100至240伏的全球电压输入，单口 C1 C2 口都可以支持最高140瓦， C3 口加 USB A 口的话最高功率33瓦，它的多口输入的话有很多种模式，然后制造商信息。充电器的外观部分我们都看完了，我们就进入实际充电测试。首先就是我们来读取一下这四个充电口的充电协议的情况，首先是 Type-C 一口的协议的情况，有华为 FCP 的5伏9伏12伏，最高支持18瓦，三星 AFC 的5伏9伏12伏，最高24瓦， QC300 的5伏9伏12伏 3.6至12伏， PD3.1 140瓦， PPS 5伏至11伏的3安，5伏至20伏3安，也就是 PPS 60瓦没问题的啊，还有 EPR 28伏5安140瓦，然后这两个是基础功率的档位，它的 Type-C 二口的协议跟 Type-C 一口的协议是一模一样的。这是这个充电器的 Type-C 三口，它支持的协议的情况，华为 FCP 的5伏9伏12伏，最高24瓦，三星 AFC 的5伏9伏12伏，最高也是24瓦， QC300 的5伏9伏12伏 3.6至12伏， PD3.0 18瓦，还有 PPS 5至11伏的3安， PPS 最高可以到33瓦， QC4+ 然后 DCP 和 Apple 2.4 它是基础功率。现在这一个是 USB A 口，它的协议的情况，有融合快充的5伏至11伏3安33瓦，三星 AFC 的5伏9伏12伏也是24瓦， QC3.0 的5伏9伏12伏 3.6至12伏，两个基础的功率。从这四个充电口的协议来看，这两个大功率充电口都是支持小米家的私有协议，我们同时插上两部小米手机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功率，这一个是红米的 Lotto 13 Pro 加，这一个手机可以支持120瓦，这个就是我们一直用的红米 Lotto CT Pro，这个手机就是67瓦的。我们先启动这个120瓦的超级快充，
这边启动67瓦的快充，这边就变成55瓦，两边都是快充啊，都有小数点，一边50瓦一边40瓦实际功率。这是先插上 Type-C 二口的67瓦快充，然后我们再接上 Type-C 一口，它显示的是100瓦。这样启动的话，两个充电口，一个真实功率55瓦左右，一个真实功率40瓦左右，这两个充电口确实对米家的手机快充全部都可以支持，而且同时都是可以快充的。然后其他的这两个口的话，就是小功率的33瓦33瓦，我们启动120瓦的充电，然后我们采集一下它的充电数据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手机现在电已经充满了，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，最高峰值功率可以达到84瓦啊，然后降为70瓦的功率，充了5分钟，然后一直就是持续在50瓦功率之间徘徊，一直到充满，充满电只花了20分钟时间，非常快啊，这个100多瓦的功率确实是非常快的。温度的话一直就是35度左右，我们这个根本就考验不了它的温度啊，这么大功率的充电器，我们测试一下这个其他手机的功率的情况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拉它的最大功率来烤机。首先 vivo 手机 Type-C 一口可以启动 vivo 的快充标识，实际功率可以达到25瓦的样子， Type-C 二口一样的也可以启动快充标识，真实功率也在25瓦左右， Type-C 三口也可以启动快充标识，功率的话一样的，跟前面 USB A 口配合的是 vivo 的原装6安数据线，启动融合快充 25.5 瓦，快充图标一样的是有的，这个是 vivo S18 四个充电口充电的情况。 OPPO 手机 Type-C 一口显示的是正在快速充电，实际功率的话大概12瓦左右， Type-C 二口也是显示正在快速充电，跟 Type-C 一口一样12瓦左右，这个是 Type-C 三口一样的显示的快速充电，实际功率的话跟前面两个充电口差不多。 USB A 口显示正在快速充电，启动的是融合快充的33瓦，实际功率在27瓦左右，比刚才 vivo 要高一点点。这就是这一个 OPPO 的 Reno 11充电的情况，只有 USB A 口可以启动它的大功率的融合快充。荣耀手机充电的情况， Type-C 一口启动的是超级快充，最高60瓦，这个是荣耀100它的 Type-C 一口功率的情况，也是很高的功率啊。华为手机的话兼容的也是非常好的。 Type-C 二口的话也是显示了超级快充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功率一直在爬升，这是 Type-C 二口，这个实际功率已经攀升到54瓦了，所以说华为手机用这个充电器也是完全没问题的。 Type-C 三口直接启动超级快充，它没有多少瓦的标识，这个功率就固定在25瓦左右，也是很高的功率了。 Type-C 三口 USB A 口充电也有快充的图标，九伏一点几安，实际功率11瓦左右，这个是配合的荣耀的原装6安的数据线。这个是荣耀100手机的四个充电口的情况，三个充电口都可以支持华为荣耀的大功率快充，特别是这两个蓝色的口子，这一个6万毫安的一个充电站，一共12颗21700的5000毫安的电池，总容量是6万毫安，大概相当于两个笔记本电脑的电池啊。我们直接把这个电给它充到 80%， 看要花多长时间，然后看它最高温度是多少，只有这样才可以考得出它的温度啊。充手机的话120分钟时间它的温度还没起来，手机电都充满了，直接启动它的140瓦的功率，实际功率127瓦左右，我们采集数据。今天咱们的室内温度大概16度左右，这个已经持续运行了大概1小时30多分钟，这个给我这个充电宝充了 80% 的电，花了1小时13分钟时间，跟那个联想140瓦时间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温度，温度最高的话也就是 57.7 度，这个温度跟联想那个140瓦的控制的一样的优秀啊。咱们这一个模块也是12颗21700的电芯，这个是4500毫安一颗，我们用这一个模块来采集120瓦的充电数据，这个120瓦的真实功率是108瓦左右，这一次充电已经充了接近两个小时了，大家看一下充电曲线图，只花了1小时23分钟，这个充电站充到 80%， 120瓦的功率啊，现在功率已经降到41瓦左右了。温度的话，因为这是接着这上一个140瓦充电接着来的，它的温度就高了一点了，67.6 度，这是它的最高温度。咱们现在是采集它100瓦的功率的时候的数据，
现在的实际功率是92瓦左右。这个充电站已经过了 90% 的电了啊，现在这个已经降到20瓦左右了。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，从最高的90多瓦的实际功率一直充到 80% 的时候78瓦，慢慢的下降的方式，一直充到 80% 的电，整个充电时间耗时1小时43分钟，充到 80%， 然后持续的下降功率，这个充电速度也还是不错的。温度的话，它就最高的时候就是56度左右。这样测试下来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充电器大功率，它的温度控制都是非常好的，然后它的快充支持的话也是很好的。我们现在就是来看一下它的多口充电功率是怎么分配的，是用两个140瓦的充电站来测试它的两个大功率充电口。我们先启动 Type-C 一口的140瓦功率，接上 Type-C 二口， Type-C 一口就会断联。它的功率的话，这边变成了65瓦的功率，真实功率是58瓦，这边就变成了45瓦，真实功率在40瓦左右。先启动 C 二口的140瓦，我们再接上 Type-C 一口，一样的会断联，重新分配功率，跟先插一口是一样的啊，这边是65瓦，这边是45瓦。C1 加 C2 还有一种100瓦加30瓦的模式，这个是100瓦，实际功率是89瓦，这个是30瓦，实际功率是26瓦。先启动 C1 口的140瓦，我们插上 C3 口，重新分配功率。C1 口加 C3 口走的是100瓦加20瓦的功率，这是 C1 口加 C3 口的真实功率的情况。我们启动 C2 口的大功率140瓦，接上 C3 口，重新分配功率。C2 加 C3 也是一样的，100瓦加20瓦的功率模式。我们启动 USB A 口的融合快充，插上 C3 口，重新分配功率的话，变成一个是15瓦，一个是10瓦，总功率25瓦。USB A 口启动融合快充，我们接上 C1 口启动大功率， USB A 口不会断流。C1 口的话，功率就是100瓦，然后这边就是最高33瓦，总功率的话也就是134瓦，它没变的。C2 口试一下，也是一样的啊，不会断流，这边始终是融合快充，功率的话这边只有100瓦。我们先接上 C1 加 C2 口，走的65瓦加45瓦模式。我们接上 C3 口，这样接的话前面两个口是不会断联的，然后 C3 口的话启动的是一个基础功率。C1 加 C2 C3 的时候，这个是65瓦，这个是45瓦，这个是10瓦，总功率的话120瓦，还是一样的。C1 口65瓦，C2 口45瓦，然后我们接上 USB A 口，一样的，前面两个是不会断联的，然后这一边的话，启动的是5伏2安的基础功率10瓦，一样的是总功率120瓦，这就是 C 加 C2 加 USB A 它的输出的情况。Type-C 一口65瓦，Type-C 二口45瓦。我们接上 Type-C 三口，前面两个是不会断流的，这边直接启动的是5伏的基础功率10瓦。这三个充电口同时都接上了，我们再接一个 USB A 口，接上去，这三个充电口都没有断联。这一边的话，启动的是5伏1安5瓦，这边也是5伏1安5瓦。前面两个大功率的口子，功率还是没有变，还是65瓦加45瓦。然后这两个充电口就是10瓦，总功率还是120瓦。比如说我们拔下 C2 口，重新分配功率， C1 口就会涨到90瓦左右，也就是100瓦的功率。然后 C3 口变成10瓦，这边就是5瓦，总功率的话大概就是120瓦。我们拔掉 C1 口，一样的重新分配功率， C2 100瓦， C3 10瓦，而 USB A 口就是5瓦，总功率的话就是120瓦，它是不变的。这就是这一个充电器带来了一根1米5长的 C2C 的数据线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数据。这根数据线的实际长度1米5多一点点，数据线的直径 3.85 毫米， Type-C 头的护套总长度28毫米。这一根1米5长的数据线的线阻为100毫欧左右，这根数据线5伏1安的压降值 0.12 伏，5伏3安的压降值 0.32 伏 ,9 伏1安的压降值 0.11 伏 ,9 伏3安的压降值也是 0.32 伏 ,15 伏1安的压降值 0.11 伏 ,15 伏3安的压降值也是 0.32 伏 ,20 伏1安的压降值 0.11 伏 ,20 伏3安的压降值一样的啊 ,0.32 伏
28伏1安的压降值 0.11伏，28伏3安的压降值 0.32伏。我们用仪器读取出数据线内部 eMarker 芯片的信息，被动型数据线紫米的方案，50伏5安，240瓦 EPR， USB 2.0 传输速率。然后这下面是版本信息，有需要的可以截图保存。这就是这一根1米5长的 C2C 的数据线，这根线的质量也是非常好的啊。充电器、数据线咱们都测试完了，我们现在就是测试一下这个充电器的最关键的一个数据，就是它的交流纹波输出的情况。这是衡量一个充电器质量好和质量不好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标准。我们先测试一下它的空载纹波，5伏的空载纹波最高30毫伏，9伏的空载纹波最高的时候40毫伏，12伏的空载纹波最高的时候40毫伏，15伏的空载纹波也是40毫伏，20伏的空载纹波一样的没变啊，28伏的空载纹波反而降低了很多，最高的时候只有20毫伏。我们现在就是测试它的负载纹波，5伏3安15瓦的功率，最高纹波50毫伏，9伏3安27瓦的功率，最高纹波80毫伏，12伏3安36瓦的时候，它的纹波是最高的时候90毫伏，非常稳定的波形啊。15伏3安45瓦的功率，它的纹波是最高的时候100毫伏，20伏3安60多瓦的功率，它的纹波最高的时候也只有100毫伏，28伏3安，也就是接近100瓦的功率的时候，它的纹波只有20毫伏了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波形，非常稳定啊。28伏5安140瓦的功率，它的纹波也就是最高30毫伏，这个纹波控制的非常到位啊。咱们这个酷泰科140瓦套装充电器所有的测试数据内容，视频有点长，为的就是尽最大努力的详细一点，可以给大家起到参考的作用。可以看到这个140瓦的充电器快充兼容性非常的好，双口米家私有大功率协议，两部小米手机同时大功率快充，华为荣耀也可以大功率快充，同时还有33瓦的融合快充来兼容蓝厂和绿厂的手机，140瓦轻松应对各种品牌笔记本的 PD 协议输出，纹波输出的话控制是一如既往的非常到位。新批次3月8号开始销售，修复好了 eMarker 识别等等一系列 bug 问题，官方对充电器的可靠性也进行了改进，200块钱左右的价格简直就是屠夫的价格了啊！喜欢我视频的朋友们，一键三连，点赞关注投币走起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